今天呢，蝶常来了，他还想用他守住的这一方苗歌，给我们和现代的一些歌唱方式混搭一下，让大家听一下不一样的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很流行啊，把这个诗词、古诗词用歌曲歌唱的方式来唱出来。那今天好像蝶常呢也想挑战一下，用苗歌的旋律来唱一下我们熟悉的古诗词，对吧？比如说像《静夜思》吧。哦，床前明月光。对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准备接力。低头思故乡，扎西顿珠接。看见那月亮，我的妹妹为你那要出嫁。我的大表舅刚刚喝的有点多。大表舅，这个是小舅哥。谢谢蝶常今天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美好的苗歌的感受，谢谢你，谢谢，谢谢各位老师。